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使用 Veo3模型的最新方法，100%免费使用。这是我最近找到的新渠道啊，生成出来的视频都是带音效的。先来看一下我制作出来的一个视频效果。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，因为它用的就是 V3的模型。我们废话不多说，直接上实操啊！首先我们打开这个网站，点击 Start， 在这边呢输入我们的提示词，我们就以开头打架视频给大家举例啊。我们打开 ChatGPT， 将我们准备好的提示词粘贴过来，点击发送。我们只要输入2个人物就可以了，比如说绿巨人和奥特曼，然后发送。我们就获取到了中文提示词和英文提示词。我们复制这段英文提示词，然后回到刚才那个网站，输入提示词，点击发送。我们来看一下效果，把声音打开。然后想要保存下载的话，右键点击视频保存，或者右下角3个点点击下载都可以将视频保存下来。保存下来的视频是没有任何水印的啊，这也是我比较满意的地方。有一种情况就是你生成出来的视频没有声音的话，我们可以点击 Editor， 然后我们在右边选择是 Console， 然后点击第2个如果没有声音的话，我们就按照这个步骤进行。想要继续生成下一个视频就点击右上角这边有一个刷新，来刷新一下。刷新之后，之前的历史记录是没有的，所以我们生成一个视频要及时给它保存下来。我们来看一下我生成出来的一些视频啊。这些视频提示词和网站的使用教程我都已经整理好了。这网站免费额度是多少？我暂时还没有测出来啊。这么多视频都是我一天生成出来的，而且我还有一些视频生成失败的。然后目前呢，我还可以继续生成，所以它的免费额度我暂时还没有测出来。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自己去试一下。我是10月，低调学习。